里面唱 K， 水池里面银龙鱼。我送阿硕茶具，他研磨下笔，直接给我4个字帅：大展宏图，大师亲手提笔字。大展宏图，搬来放在办公室。哎，大展宏图，关公都点头。有料，鸿运不能总是当头，因为当老大说要玩就要玩得大，玩得大点。谁穿越大老甩坐得下，养下宠物。得罪小人没关系，得罪君主看不起。世上君子不贪杯，得得罪了道。对，黑灰蓝白道义有道。逆流才会水涨船高，对，爱财如命的人没有一好多。我说是对兄弟，不是 pussy， 细老安之若命。